大家好，有不少网友给我们留言咨询买车用车的问题，本期我们挑选了几条典型性的来进行解答。好了，咱们闲话不多说，上问题。最近一段时间，有车主询问蔚来 ES8 因半轴问题而导致底盘异响，是不是质量缺陷？事实上，车质网近期确实收到了一些车主关于蔚来 ES8 底盘异响问题的投诉。据车主描述，2023款蔚来 ES8 在加速时底盘有哒哒异响，目前已有100多位车主出现类似问题。车主多次到蔚来售后服务中心检查，有的服务站表示异响是由半轴间隙过大引起的，需要更换半轴，属于硬件缺陷；还有的服务站表示以后可以通过软件升级解决。截至目前，蔚来厂家没能给出统一的回复及处理方案。车主认为此现象具有普遍性而非个别，不但影响用车体验，也给日常用车造成不安全感和心理负担。希望厂家能尽快给车主一个交代。如果您也遇到了蔚来 ES8 底盘异响问题，可以通过屏幕下方车质网小程序进行反馈。下面这位网友遇到了买车问题，全款提车2个月后，4S店仍未交付合格证，询问起诉归还合格证和退车哪个胜算大？这个问题在购车过程中是较为常见的。首先要确认这位网友是否是通过正规渠道和手续购买车辆，如果是的话，起诉归还合格证和退车都是可以的，但哪个胜算大不好下结论，法院会根据实际情况来判定。另外需要注意的是，退车存在一定的风险，一旦法院判决4S店退车，你把车送到4S店，但4S店找各种理由搪塞拒不付款，比如经营不善、亏损破产等，最后反倒比较麻烦。接下来这位网友想买凯拉克 XT5， 来询问现款优惠10万是买现款还是等等换代车型，价格低至25.27万元，且还可享受购置税减半。凯拉克 XT5 目前终端售价确实很诱人，但与它同级别的沃尔沃 XC60、路虎揽胜极光、发现运动等车型，终端优惠力度也很大。相比之下，凯拉克 XT5 目前的价格优势没那么明显，不过其4驱版车型标配悬架软硬调节是值得点赞的。凯拉克 XT5 之所以会给出优惠10万元，即将迎来换代车型是一个重要因素。结合之前换代 CT6 竞价策略来看，全新 XT5 可能会选择增配降价。同时，在车身尺寸方面，全新车型相比现款车型也会略有提升。如果您看重性价比，入手现款车型是不错选择。而且随着换代车型上市临近，其终端售价还有望进一步走低。至于全新车型，其动力系统和底盘结构变化不大，上市初期性价比不如现款车型更有优势。还有一位网友想买一辆20万元左右的新能源 SUV， 来询问比亚迪唐 DM-i、东风本田 CR-V 混动、东风日产奇骏 e-Power 如何选择。这3款都属于市场上的明星车型，产品特点有所不同。比亚迪唐 DM-i 荣耀版是插电混动中型 SUV， 入手门槛已低至17.98万元，而且入门级车型配置水平就很高，同时还提供7座版车型，乘坐空间也比较宽敞。东风本田 CR-V 提供混动和插电混动2种动力车型，在驾驶感受、燃油经济性方面都表现不错，动力系统可靠性也经过了市场检验。日产奇骏 e-Power 的动力特点接近增程式电动车，只靠电机驱动，虽然不具备外接充电功能，但油耗比较低。至于3款车该如何选择，如果您看重空间和性价比，唐 DM-i 荣耀版值得入手；如果注重品牌口碑、保值率，本田 CR-V 混动和插电混动是不错的选择，各方面性能表现很均衡。而奇骏 e-Power 的优势在于不到20万元就可以买到4驱版，且燃油经济性也很不错，喜欢轻越野的朋友可以考虑。好了，本期回答问题就是这些。如果您还有哪些买车用车方面的问题，可以留言告诉我们。